大家好，最近有消息显示，Shibarium 短期内不会销毁任何柴犬币的代币。那么关注并且像 COYO 这样愿意为柴犬币社区销毁的项目，以及那些将钱投入他们的项目是非常重要的。很多金融分析师介绍一些非常庞大的代币燃烧情况，因为在过去的1-2天内发生了另一项代币燃烧的记录，它显示这其中燃烧摧毁了大量的柴犬代币。我们讨论一下Shitoshi 对燃烧代币的一些个人看法，以及为什么说很多投资者不需要也不太在意这种情况的发生。大部分投资者更专注于其他事情，而当他这样做的时候，从一些其他角度理解，他可能也没有错，或许他是保持反对的，尤其是当涉及到柴犬币社区的共同愿望的时候。所以我们认真讨论下柴犬币的近况，尤其是柴犬币代币的燃烧。请大家一定收听本期视频到最后。开始之前，麻烦大家帮忙点赞，非常感谢。如果大家想随时了解所有关于加密货币的新闻预测，并在加密货币的圈子中在消息面领先别人一步，请一定要订阅一下本频道，让我有动力提供更多的内容。同时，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通知，以方便随时加入我们。那目前我们大部分人的习惯是不断的变化我们的投资策略，也有很多做短线的。如果你是新加入币圈的投资者，你不确定在哪里买加密货币比较踏实可靠，让你有安全感，我推荐大家去币安买，上面的币种比较齐全，而且是大平台，值得信任。回到主题，我们认真讨论一些事情。最近的市场行情似乎有回暖的迹象。一方面，我们针对 Shitoshi 说我们要突出 Kyle 的燃烧；另一方面，我想顺带聊一下柴犬币的推特账号，涉及 Shiba Inu Coin 生态系统和团队成员 Lucy 等等。这环绕很多问题和答案，也有一些网友很早就整理的问题点。事实上，突出燃烧柴犬代币的燃烧率是 KO 增加了非常大的比例。另一方面，柴犬币燃烧摧毁了接近15亿的代币，大量的代币被燃烧摧毁，这得到了非常多投资者和社区成员的证实。资深的投资者可以根据钱包地址在 Etherscan 上看相关的交易记录。从总额的数量上来看，其中上周的数据，他们向燃烧摧毁的钱包地址发送了数万美元价值的代币，本周也向燃烧钱包地址发送了数万美元的代币，包含了来自 Kyle 的巨额资金。这是他们的智能合约，差不多有 2% 的交易费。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如果 Shiba Inu Coin 生态系统团队在他们的任何产品上对 Shiba Swap 或 Shibarium 收取 2% 的交易费用，如果柴犬币生态系统团队可以像 Kyo 一样专注于代币的燃烧摧毁，我们就能够看到数万亿的代币燃烧。最近达到了15亿的柴犬代币的燃烧量是非常可观和不可思议的。然后10亿到达万亿，这中间相差了数千倍。所以我们可以想象一下，这是一个非常浩大的工作任务。虽然很难，但是目标和结果是对每个人都有好处的。另一方面，这些燃烧代币的事件和进度也没有想象中的那样对很多投资者产生过多的影响和成为被关注的焦点。首先，从柴犬币生态系统团队创造的项目来看， Shitoshi 已经说过一些关于修复交易的事情。我个人认为它是固定的，这涉及到 1% 的回报和好处，这类似像银行的系统一样索取一些手续费或者好处费，大约几个百分点，可能 1% 到 5% 的比例，涉及到很多新资金，然后很多钱现在可以在货币市场账户中获得 4% 到 5% 的比例，所以大部分银行系统都会有这样的操作。如果是纯粹的储蓄账户，可能情况会好一些。另一方面，很多投资者和网友也发现了一些很严重的市场波动，所以那些做波段的投资者会非常开心，尤其是比特币和以太坊。我自己也通过做比特币和以太坊的波段交易，获取了一些很可观的交易收益和回报。但是波段也不一定总是按照人们的预期发生，行情的还是会有一些风险。柴犬币的燃烧率也让柴犬币的市场行情有了一些活跃指数，虽然燃烧10几亿没有让价格有太多的变化，和当前阶段柴犬币的总量相比是非常微不足道的。
但是它还是间接的对柴犬币社区产生了一些影响的，也激发了投资者的兴奋情绪，这也导致了需求的增加。同时，专注于项目的创造和新一轮的开发尝试，涉及到数万美元的资金和元宇宙项目等等，这都是非常好的、非常积极的信号。投资者也可以在各种折腾和变化的事件当中获得收益和报酬，这会把市场投资者的情绪炒热，并带向兴奋的阶段，不断的循环，不断的产生更多的兴奋指数。从代币的燃烧诞生那一刻开始，就等同于一个很优秀的去中心化应用程序之一在运转运行。我个人认为，代币燃烧激发了人们的兴奋情绪，或许创造市场需求指数比任何新项目或新的应用程序的开发都更有效果。投资者们需要更多的代币燃烧事件的发生，这也是为什么要引入新技术的实用程序并很好的发展生态系统。很多网友认为，如果人们需要某种可持续的生态系统和可持续的增长，那么确实需要一些用力和实用程序。柴犬币曾经在2021上涨非常夸张的比例，这不是一个项目导致的，也不是柴犬元宇宙，也不是 Shibarium 的任何东西，也不是柴犬生态系统团队做的任何事情导致的，而是单纯的兴奋情绪和夸张的收益导致的。有大量的兴奋的需求和害怕错过的情绪，这些推动了柴犬币达到数十亿美元的高点。基本上大部分都是炒作和营销，除了持有和购买，没有任何人控制柴犬币的未来。很多人都认为兴奋情绪是影响柴犬币价格的重要原因。另一方面， Lucy 会在未来几天做一个推特相关的内容，他目前只回答关于 Shivashi 的 Wally NFTs 和柴犬币 Eternity 游戏的问题。如果投资者有关于 Shibarium 的问题，为什么交易费用这么低，以及任何柴犬币真实的东西的，他是不会回答的。柴犬元宇宙的问题，他也不会回答。这确认令人匪夷所思，也是非常有趣的。不知道大家的看法是怎样的？希望可以在评论区看到大家高见。好了，以上就是这期的全部内容。另外，我想说明一下，我这不是专门提供财务建议的渠道，我们不要求您做任何资产投资，我这只是一个讨论和分享内容的小圈子。考虑到这一点，在您投资任何东西之前，我建议您对您要投资的东西进行彻底的广泛的研究。希望你喜欢我的这个视频，如果您是加密货币持有者，请在下面的评论中告诉我们，并确保订阅和点赞，非常感谢。那就这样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